今天分享一个煮苹果的最佳搭配，搭配这几物可以润肺止咳，特别是像现在秋冬季节，天气很干燥，煮一锅这种水，一家老小都合适。准备一个苹果，洗干净之后，把它切成片，切好放一旁。接着准备一个雪梨，洗干净的雪梨去掉这个雪梨心，切成片。接着再准备半根不用去皮的白萝卜，也同样把它切成片。接下来把这3种食材全部放入砂锅中，加入开水，中小火煮10分钟。时间到了之后，再加入10克冰糖，把冰糖煮至融化，这个苹果水就可以盛入碗里慢慢享用。